家好，我是 Dr. Elizabeth Lee， 这位是 Madam Lee 和 Mr. Yi。Madam Lee 呢，其实是有类风湿 rheumatoid arthritis。上次她来做第2次疗程的时候呢，刚巧也是有肺部发炎、咳嗽感染2个星期多，将近3个星期。那我想问 Madam Lee， 首先你做了这个 exosome 过后呢，对你这个类风湿手指僵硬的方面有什么改善？有改善，因为那个僵硬上会比较快消失，没有这样硬这样痛的。早上的时间，早上的时间对，没有硬这么久，就比较快手指恢复正常啊，对。那过后呢因为他当时来有3个星期的咳嗽嘛，肺部有细菌感染，也吃了 antibiotic 第2个 course。当天他来是刚刚发完烧过后10天我就建议他快点做 exosome 来帮助修复肺部的感染。Mr. Yi， 你发现太太做了这个 exosome 有什么分别？其实我蛮高兴的，因为开始来那天是刚好上面都跟你所说的那天，我们来刚刚应该是打第2轮的 exosome 的，那时候刚好太太就刚好发烧完，而且已经咳嗽掉大概3个星期咳嗽了，已经见过2个普通医生，2个 GP 跟1个chest physician 肺部专科医生。那时候晚上其实咳嗽还是很厉害的，几乎我都那几个星期我都不大能够睡。但是他来到那天，幸好都对艾丽说，不如那天也是照打第2轮的那个 exosome。打了之后，大概4、5天之内，他的咳嗽几乎降到0，有很严重，几乎降到0。我真的很开心，我不知道我觉得太太应该很开心，但是我觉得更开心，因为他已经辛苦了几个星期，我看从早上起床到晚上，几乎都是在咳嗽的。但是只打了exosome第2轮之后的4、5天之内，就已经几乎没有咳嗽。我当时是Dr. 来的是支气管炎，已经是发展到支气管炎。说的那他的那个 infection 已经下到我们的 bronchus 下到我们的肺部深处了。所以这个 exosome 呢，确实在帮助肺部感染细菌，或者是有这个哮喘病的人，或者是这些长期有慢性肺部疾病的人，是有非常显著的修补功能，以及帮助你们提升回这个气，有些人气喘也会改善的。所以大家可以借助 Madam 这么慷慨的分享来做一做 exosome， 改善自己的气管或者肺部的疾病。谢谢大家。现在有很多机构都在泛滥的进行 exosome。如果大家要进行 exosome， 必须要选有 KKM 安全认证的 exosome。那我 Dr. Ellie 在进行 stem cell 和 exosome 已经将近15年的历史。我所选的 exosome 和 stem cell 甚至 NK cell 是有 KKM 安全认证，此项产品的品质以及安全保障是非常高。我们的 exosome 非常见效，而且安全到我们自己本身也经常注射 exosome， 选对的 exosome， 那么才可以为你的健康带来更大的提升。可是如果选错了 exosome 疗程，可能会为你的健康带来更大的伤害。很多人都认为只要是 exosome， 任何一个医生吊点滴也都可以，那你就大错特错了。只有选对非常有经验和智慧的医生，才可以为您的 exosome 配搭对的方案。所以我们有很多顾客都是一次性非常见效的。